翻报时间。因应老龄化，大陆推惠普养老服务。今年是大陆积极应对人口老龄化升级为国家战略的第一年。大陆官方预计，到2025年，60岁及以上的人口将接近3亿人，呈现未富先老、快速老龄化和超大规模老年人人口特征。大陆国家发改委表示，大陆面对进入中度老龄化阶段，将大力发展普惠型养老服务，建构居家社区机构相协调、医养康养相结合的养老服务体系，及发展普惠托育服务体系等。陆渝60%居民税后年薪超10万人民币，南占57.1%，比重再增。中国基金业协会近日发布2019年度全国公募基金投资者状况调查报告。报告显示，60%以上投资者拥有大学以上学历，过半投资者在学校接受过金融知识教育。同时，近5年投资者从事与金融有关工作，60%以上税后年收入在10万元人民币以上。从性别结构来看，女性投资者占比达42.9%，男性投资者占比57.1%。2018年，男性投资者比例占53%。大陆新人抓婚期择吉日爱谐音。北京师范大学的数据库进行大规模数据分析，发现现代人的结婚吉日选择既有古代中国的民间习俗，又融入新的时代流行元素。2009年9月9日，因为999的谐音成为10年调查数据中登记结婚量最高的一天。另外，像是包括8月8日偶意发发发、9月9日谐音999、10月10日寓意十全十美等日子也相当受欢迎。中天中望整理报道。